我第一次接触这种测量方式的时候，让我非常非常的着迷，因为它的快速，因为它的精确，因为服务商对我们提供的良好的支持，这一切都让我非常非常的着迷。我叫王浩，我们是一家德国的飞机设计公司，叫 SST Flugtechnik。我们主要的工作呢是从事飞机的整机设计和改装的设计工作。我在公司主要负责的是售前的工程支持服务，然后以及包括对中国市场的一个开拓工作。从扫描的角度来讲，我们的任务有客舱内部整体的结构，我们会有任务系统的外形和构造的一个扫描，我们会结合这些东西纳入我们的设计体系里头，对它进行一个整体的模拟、评估，以及到后期对民航审定来进行配合。我们的主要的客户来自于公共服务提供商，还有包括航空公司以及个人的飞行爱好者。这样呢，我们对他这种需求来进行各种各样的满足。在没有精确的 3D 扫描服务提供之前，我接触到类似于这样的项目，我会非常的紧张，因为我不能够明确最终呈现给客户的是什么。而现在不同了，我最大的满意的地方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在呈现给他方案的时候，就已经把所有的要考虑的东西都已经放在里面了。客户走进这个客舱，见到我们的设备的时候，他会觉得 OK， 这就是我想要的东西。所以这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改变。是的，这是一种非常非常大的一种成就感。作为我们一个做航空器设计的这样的单位来说，质量永远是一切的一切。